好，我们现在解说的是145页的这个题目哈。好，这个题目就是没有那个割面线哈，所以我们就是从这边剖切，或是从这边剖切对吧？就可以。它是四半斜面哈，半剖面。是，我们先把它的大概立体的棱角图先画出来。好，它基本上棱角图没有什么困难的啦哈，只是在剖切之后可能就会有一些形态出现哦，它剖四分之一，这边要剖掉四分之一，好，来，我们所以我们把不要的部分先移除。再来哈，里面，它这里，老师刚才忘记画到，它这其实是有凹进去的，所以这里应该在结构上，在。棱角图的时候，这里就应该画出来，这边也有一个结构。所以这边也看不到。这里是这样斜的，这边又是直的，所以这里会看到底下这，其实这都不大影响了哈。再来换这边。它切，这里再到这边，这边一样，所以这里穿透的哈，所以这里，这里。这里，这边会有线，所以大概样子是像这样子了哈。好，所以被刀子划过去的地方是像这样子，
现在是这样子看过来哈，所以老师现在要开始画完成线哈。那完成线基本上因为老师就不重画了哈，好，所以我们就老师就印一个1:1的，好下来画，啊。所以我们这边下面记住半坡面一边看到外部的情况，所以虚线全部不用画啊，记住坡式图里面是没有虚线的啊，一样中间是中心线做分界啊，好，再来是这边是内部结构哈，所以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啊，外观应该是也没变了哈，外观都没变，好，我先把外观画起来，老师用红色是要让你看得比较清楚哈，好，这边变实线嘛哈。你也看得到，好，这边也是实线，啊，好，这边是连接的，好了之后，好用。那个三角板，哦，平移哈，画出被刀子割过去的地方，那个火面线是啊，用细实线画绘制哦，哈。好，所以我们画出来大概就像这样子嘛，哈。这里是外观，哦，这边是内部，哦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答案，基本上就像这样子嘛，哈。它剖切之后，哦，跟老师画的。基本上是差不多，只是角度上有一点点差别哈，角度上有一点差别啊，好，再来完成啊，好，所以 OK 好，答案就是这样子。